那一天，我满怀喜悦地宣布了自己怀孕的喜讯，婆婆也笑容满面，称这是双喜临门，因为她自己也怀上了宝宝。然而，令我始料未及的是，丈夫竟提出要我放弃我们的孩子，以便我能全心全意地照顾婆婆。这个要求让我惊愕不已，心中五味杂陈。数月过去，时间匆匆流转，令人震惊的是，婆婆竟然生下了一个肤色黝黑的宝宝，成为了丈夫的小黑娃弟弟。这个突如其来的转变让我们全家都惊愕不已，面面相觑，一时之间竟无法言语。结婚5载之后，我终于迎来了怀孕的喜讯。当我满心欢喜地将这份喜悦分享给全家人时，婆婆的脸色刹那间变得五味杂陈，但旋即又换上了笑颜，欣喜万分地说道：“这真是太棒了，今天真是双喜临门的好日子啊！”紧接着，她略带羞涩地掏出一张孕检单，声音微微颤抖地宣布：“我也怀孕了，而且还是个男孩呢。”我惊愕地望向吴小磊，发现他同样一脸不可思议地盯着他的母亲。公公则爽朗地大笑着确认道：“你们没听错，你妈确实怀孕了，你们很快就要有个弟弟了。”婆婆像个小娇妻一样依偎在公公怀里，温柔地诉说：“儿子啊，等爸妈不在了，你弟弟就是我们留给你的宝贵礼物。以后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你都有个可以商量的人，他会是你的坚强依靠。就算将来你们的儿女不孝，你弟弟也能照顾你。”我愣住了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婆婆和公公的年龄加起来都快120岁了，怎么还会怀孕呢？想当年我们结婚时，明明已经商量好了，等我怀孕生子后，婆婆会帮忙带孩子，我则出去工作，每月给她生活费。我们作为普通家庭，根本无法承受同时抚养2个孩子的重压。愣了几秒钟后，我脱口而出：“爸妈，你们不会真的打算生下这个孩子吧？”公公闻言大怒，猛地摔下手中的碗，怒吼道：“放肆！我们吴家真是瞎了眼，才娶了你这样的儿媳妇。你竟敢对长辈的事情指手画脚，简直是大逆不道！”飞溅的瓷片划伤了我的脸颊，疼得我泪水直流。我无助地看向丈夫吴小磊，然而他却对我的求助视而不见，只顾着安慰坐在地上嚎啕大哭的婆婆。婆婆哭诉道：“人老了就该去死吗？连自己肚子里的孩子都做不了主吗？”她突然转向我，声泪俱下地说：“你肚子里的孩子是条命，我肚子里的难道就不是吗？”说完，她竟然直挺挺地跪在我面前，哀求道：“婷婷啊，我给你磕头了，求求你容下这个孩子吧，以后我当牛做马都会伺候你，只求你答应我这个请求。”我被这一系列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手足无措。吴小磊急忙上前扶起婆婆，但她却执意不起身，婷婷不答应，我就一直跪在这里。吴小磊愤怒地瞪了我一眼，责备道：“我妈都给你下跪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难道想扼杀一条活生生的生命吗？这可是我的亲弟弟啊！”看着他们一家3口团结一致的对付我，我也忍不住愤怒了。你爸妈只有微薄的退休金，身上也没有存款，这个孩子生下来谁来养？是你吗？我冷笑一声，你那点收入养家都费劲，还想替你爸妈养孩子？你说到底是谁有问题？这些年来，我兢兢业业的工作，不敢要孩子，一心扑在事业上，就是为了多赚点钱。好不容易条件稍微改善一点，我也怀上了孩子，却没想到会闹出这样的事情。我的话显然让吴小磊面子挂不住，他一把抓住我的头发，狠狠地扇了我一耳光。“你眼里只有钱吗？”他怒吼道：“你这个毒妇！
只允吴你怀孕，我妈就不行。她的眼神凶狠的，仿佛要把我撕碎，丝毫不顾及我肚子里还怀着她的孩子。相识7年，结婚5年，这个我日夜相伴的枕边人，此刻却让我感到无比陌生和恐惧。也无，我从未真正看清过他。公公拥着婆婆说道：“小磊，先带你妈去医院见当吧。”吴小磊这才松开手，而婆婆则假惺惺的走过来安慰我：“萍萍啊，小磊只是一时冲动，你没事吧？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他不会对你怎么样的。”经过一番敷衍的关心后，吴小磊便匆匆陪同婆婆前往医院。我独自留在原地，心中五味杂陈，最终决定也前往医院检查一番。毕竟验孕棒的结果并非100%准确。在医院里，我目睹了吴小磊和公公一左一右搀扶着婆婆的情景。吴氏意识到先前对我态度欠佳，他主动走向我，低声下气的道歉：“老婆，对不起，我刚才心情不好，你没事吧？”接着他又道：“我只是觉得，虽然妈年纪大了，但她也应该享有生育的自由。我们作为子女，实在不该过多干涉。”这番话让我心生疲惫，我淡然回应：“你决定就好，我不会再插手了。”我正欲转身离开，婆婆却走了过来，目光落在我手中的妊娠手术单上。她随即把吴小磊叫到一旁的消防通道，3人聚在一起窃窃私语。过了一会儿，吴小磊面露难色的回到我身边：“老婆，我们商量了一下，觉得你说的对。我们家的经济条件确实难以承担2个孕妇的开销。”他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：“所以，从公公婆婆那难以掩饰的喜悦眼神中，我已猜到了他的下文，但我仍心存最后一丝希望，追问道：“所以什么？”吴小磊紧紧抱住我，轻声说：“老婆，我妈养育我不易，我们还年轻，以后还会有孩子的。但我妈年纪大了，如果打掉这个孩子，她可能再也没有机会了。”我凄然一笑，之前的生育自由言论在此刻显得如此讽刺。我闭上眼睛，声音微颤：“所以你是来劝我打掉孩子的？”他急忙补充道：“我妈答应了，等弟弟上幼儿园后，她就有时间帮你带孩子，你什么都不用管，只管生就好。”我再次冷笑，他们家人的承诺何时真正兑现过？在来医院之前，我已下定决心不会留下这个孩子。我不希望我的孩子拥有他们这样恶劣的基因，更不会为吴小磊生孩子。我强忍恶心，回抱住他：“老公，我听你的。”重新挂号后，我再次面对那位医生，听闻我决定终止妊娠，他露出震惊的神情：“姑娘，你要慎重考虑，流产对身体伤害很大，而且你也30岁了，早要孩子比较好。”我眼眶一热，却坚定地摇了摇头：“谢谢医生。”由于怀孕初期，我只需进行药物流产，服下医生开的药后不久，腹部便开始剧痛。我故意将8分痛楚表现得12分剧烈，吴小磊看似心疼不已，甚至流下了几滴鳄鱼的眼泪。我心中冷笑不止，这不就是你们一家人所期望的结果吗？我趁机利用他的愧疚心理，成功将他的工资卡握在手中。“老公，医生说我需要至少休息1个月，这期间我不能工作，没有收入该怎么办呢？”我故作害怕的别过头去，我真的好害怕啊！出了院，我又哄了吴小磊带我去了月子中心。看见吴小磊听见3万时颤抖的手，我装作啥也不知道，继续跟旁边的销售聊天。我老公对我可好了，我虽然做的是小月子，可他说我的身体最重要，只要能把我的身体养好，无论花多少钱他都不在乎。
销售小姐姐十分配合，是的呢，您先生可是个好男人。吴小磊咬着后槽牙把钱付了。我在月子中心踏踏实实的待了28天，离开时照顾我的月嫂都夸我比来时要精神很多。当然了，我每天吃饱喝足，睡眠充沛，除了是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更是为了养精蓄锐。我知道，等我回去还有一场硬战要打。回到家，原先干净整洁的家一片狼藉，厨房里堆积如山的碗碟都快生蛆了。公公婆婆就坐在满是脏衣服的沙发上，一边抠脚，一边乐呵呵刷着小视频。以前他们就不爱干净，我跟吴小磊说了几次，叫他们稍微注意点，起码说不要把自己满是黄渍的内裤跟我的毛巾一起洗。吴小磊就说我嫌弃他爸妈是农村出来的，他只会对我道德绑架，说我看不起农村人，可不讲卫生跟是不是农村人有什么关系。一见到我，婆婆用胳膊捅了捅公公，公公哼了一声，开始阴阳怪气，终于舍得回来了。我以为你要住月子中心一辈子呢，不就留个孩子吗？我们那年代留孩子的多了，没见谁有你这样娇气的。你是外面吃香喝辣了，我们在家不是外卖就是清水煮挂面。既然回来了，那赶紧把家里收拾收拾吧，再把饭做了，我跟你妈都饿了。婆婆摸了肚子，丝毫不顾及不久前刚失去孩子的我，要做的营养丰富，适合孕妇吃才行。吴小磊在我旁边一个屁都不放，像往常一样装死，主打一个谁也不得罪，因为他知道通常我都会选择忍气吞声，息事宁人。可我这次不可能再让他每每隐身。我指着地上的外卖袋，十分不可思议道：天哪，我不在家，你就是这么照顾咱爸妈的吗？这些外卖全是预制菜，满满的科技与狠活。妈现在是怀着的，可是你的亲弟弟啊，你怎么敢让他吃这个？你还是个人吗？我一顿激情输出，给吴小磊的脸臊得通红。我了半天没蹦出个屁。我又对着婆婆说：妈，您现在可咱们家最重要的人物呀，今天咱们出去吃吧，最近新开家了米其林餐厅，听说里面的黑松露跟和牛堪称一绝。吴小磊一听急了，那得花多少钱啊？在家随便吃吃得了。婆婆脸的笑垮了下去，算了，我都半截身子入土的人了，哪里配吃这么好的东西？我就吃点便宜的外卖够了。公公在一旁附和道：是啊，当年你怀小磊的时候，条件还不如现在呢，咱们还不是一把屎一把尿，辛辛苦苦把他养大成人了。吴小磊急忙否认：我没有这个意思，我就是担心妈吃不惯西餐。我大气的挥手：放心吧老公，那家店中西结合，鱼翅燕窝也有。看着大口大口吃着燕窝跟和牛的公公婆婆，吴小磊脸比苦瓜苦，只敢一个劲儿的喝着不要钱的白开水。我心里畅快极了，吃吧吃吧，以后有你们好果子吃的。看他们吃的差不多了，我拿着吴小磊的卡结了账：妈，我不想上班了，我想专门辞职在家照顾您。此话一出，吴小磊急得一下子跳起来：你疯了吗？好好的辞职干什么？吴小磊的反对是在我的预料之中。我月入过万，而吴小磊比我还早2年上班，现在拿着到手不到3000的窝囊费，平常家用也都是我来，每个月我还额外给他爸妈每人2000的生活费。他妈一辈子没上过班，年轻的时候有老公养，年纪大了有儿子养，公公一退休就什么也不干了，2个人，一个除了去棋牌室打牌就是去钓鱼，一个成天去公园里跟老头贴身跳野花香。我要是辞职不干了，他拿什么钱养这么一大家子人？我白了他一眼，
妈平时那么疼我们，现在正是需要人照顾的时候，我总不能让她连口热饭都吃不上吧？吴小磊指着公公说：“这不还有我爸呢？”公公比吴小磊更急，这天下哪有男人给女人做饭的道理？让人知道了，我以后怎么抬得起头？我很懂事的点点头，爸年纪也大了，还要他照顾妈，是难为他了。我本来想着，要是你们能照顾好妈，我就趁这段时间好好赚钱，将来也让妈去月子中心坐月子。我还想啊，从现在开始把工资都存起来，过了2、3年的，弟弟也长大了，给他买个学区房，长嫂如母嘛。不过钱财都是身外之物，没什么比亲情更重要了。我唉声叹气，偷偷观察他们的表情。这招以退为进，果真起了作用。吴小磊和婆婆听我说完，都急得跳脚了。乖儿媳啊，妈身子硬朗着呢，家里的事儿你都别管了。婆婆笑呵呵地对吴小磊说：“有小磊在呢，你别担心。”吴小磊连连点头：“是啊，老婆，有我在呢。”目的达成，我在内心给自己比了个耶，他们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我辞掉工作来伺候他们？这年头，男人靠不住，只有钱才不会背叛你。我十分体贴，老公，你放心，你只需要做饭，每天我会提前叫人把菜送到家门口的，这样你也就没那么辛苦了。我用吴小磊的卡刷了鱼翅、燕窝、海参、花椒、溏心鲍，总而言之，什么贵买什么。吴小磊看见信用卡推送的账单，人都要炸了。晚上我一回到家，就急呼呼的把我拉进了厨房。这些个破玩意儿能花6000，我十分淡然，这都是妈说她想要吃的。吴小磊气急败坏，他要什么你就买什么，他要你杀人你去吗？我撇嘴不屑道：“你跟我说这些是不是就因为花你钱了？你可别忘了，当初是你自己说的，把这个弟弟当亲儿子照顾，现在才花这么一点点小钱，你就舍不得了？”吴小磊当然不承认，我才没有，你瞎说什么？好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想让我怎么办？我嗓音越来越高，把地上的盒子踢得噼里啪啦的响动。我现在就把这些全给退了，让妈以后别再想吃了。婆婆已经听到动静走了过来，婷，你说什么？我别想再吃了。我把厨房打开，妈，小磊说了，以后这些东西别。吴小磊立刻捂住我的嘴，对着他妈陪笑，没什么，我就是在问他怎么才能把海参煮得入味。呵呵，死要面子的臭男人。一切按照计划那样，吴小磊每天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猪晚。我什么家务活都不干，一心扑在工作上。吴小磊算是见到婆婆的折腾人的功夫了，半夜3更要喝水，也要把他叫起来去倒。1个星期下来，吴小磊的黑眼圈都要掉到地上了。婆婆还经常作妖，前一天晚上说好第2天早上吃面条，等吴小磊煮好面条，又改口说想喝燕窝粥。次数一多，吴小磊就不耐烦了。本来他因为情商、智商都不高，在公司是底层，同事们都爱使唤他，现在回到家还要当牛马，加上睡眠不足，一肚子火没得去，冲着他妈开始了。他把面碗重重的往桌子上一放，你们白天睡觉，晚上熬夜玩手机，我呢？我每天起大早来给你们煮饭，晚上回来还要洗碗做饭，我是人不是驴，你们有没有替我想想？公公一看儿子居然敢冲着老子吼，他也叫了起来，好啊，我吴家居然养了个白眼狼出来，养了你这么多年，现在想要喝碗粥还要被你甩脸子，当初生下来就该把你掐死。婆婆开始抹眼泪，我跟你爸现在就去死，去跳楼，去投湖，去喝农药，
我们死得干干净净的，不在这里碍你的眼，岂有此理？我可是全天下最孝顺的儿媳，此刻怎么能不管不问的？我从卧室冲出来，吴小磊，你的良心都让狗吃了，怎么跟爸妈说话的？爸妈养大你多么不容易，你就是这么回报他们的？不就是叫你重新做个饭吗？值得这么大呼小叫的吗？妈是一个人吃吗？她肚子里还有你的亲弟弟呢，那可是你的亲弟弟，将来给你底气，会帮你养老送终的亲弟弟啊！以前都是他跟他父母站一边对付我，现在看见自己成了我们的对立面，他不敢相信的张大嘴巴，像一个白痴。我大声命令他，去重新给妈煮燕窝粥，多放糖，妈爱吃，再给爸下碗饺子，多放醋。婆婆生下小黑娃弟弟后，家里瞬间陷入了诡异的死寂，空气仿若被无形的巨手死死攥住，凝固的令人窒息，每一丝细微的流动都裹挟着沉甸甸、压抑到极致的重量。公公的脸色恰似暴风雨来临前的天空，由红转青，那是被愤怒烧透又强行压抑的色彩，仿佛被人狠狠抽了一巴掌，满腔怒火在胸腔中横冲直撞，却因无处发泄，只能在那涨红又逐渐泛青的面皮之下疯狂翻涌。丈夫吴小磊宛如一根被雷劈中后石化的木桩子，直愣愣地处在原地，双眼圆睁，死死地盯着那个肤色与全家格格不入的婴儿，眼神里满是惊恐与迷茫，仿佛面前是来自外太空的奇异生物。那目光深处还有对过往认知如大厦崩塌般的不知所措，而我置身这混乱与荒诞之中，站在一旁，心中恰似打翻了五味瓶，滋味复杂难辨。一方面为这个家庭如闹剧般的荒诞感到可笑，这一幕幕场景就像一场荒谬绝伦的滑稽戏，每个角色都在卖力演绎着令人啼笑皆非的剧情。另一方面，内心又对即将席卷而来的风暴充满了隐秘的期待。我深知这是命运递到我手中的利刃，是我为曾经遭受的伤害讨回公道的绝佳契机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公公颤抖着声音打破了这令人几近窒息的沉默，那声音仿佛是从他干涩、布满裂痕的喉咙深处艰难地挤出来的，带着难以抑制的愤怒，每一个字都像是从牙缝中蹦出。他的目光如同一把寒光闪闪、锋利无比的刀子，直直地射向婆婆，仿佛要用这如实质般的目光将婆婆穿透，探寻出那个深埋在她心底隐藏的严严实实的秘密。婆婆脸色苍白如纸，毫无一丝血色，眼神闪烁不定，犹如一只在黑暗中受惊的小鹿，慌不择路，不敢直视任何人的眼睛，只是本能地紧紧地把孩子搂在怀里，仿佛那襁褓中的婴儿是他在这狂风暴雨中最后的盾牌，守护着那个不能言说，一旦揭开便会天崩地裂的秘密。吴小磊突然回过神来，像是被一股来自地狱的无形力量狠狠驱使，发疯似的冲向婆婆，双手如失控的机器，疯狂地摇晃着她的肩膀，每一下摇晃都倾注了她内心深处积压的愤怒与绝望。她嘶吼道：“妈，你说啊，这孩子到底是谁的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们？”婆婆被她摇得东倒西歪，身体完全失去了平衡，像狂风中的落叶般无助的摆动。孩子也被吓得哇哇大哭，那尖锐凄厉的哭声在这寂静的可怕的房间里回荡，仿若无数根细针狠狠地扎在每个人的心头，更添了几分悲凉与凄惨。可婆婆依然紧闭双唇，泪水如决堤的洪水汹涌而出，顺着她那布满岁月皱纹的脸颊肆意滑落，
很快打湿了怀中孩子的襁褓。我站在一旁，冷冷地看着这一切，心中暗自盘算着，好戏才刚刚开场。这个孩子的降临，无疑是一颗威力巨大的重磅炸弹，将这个看似平静无波，实则虚伪腐朽的家庭彻底炸得粉碎。过往那些被强迫放弃自己孩子的痛苦，像带刺的荆棘，深深扎在我的心底。那些遭受丈夫和公婆不公对待的日子，如同黑暗的潮水，一次次将我淹没。此刻，这些痛苦与委屈在我心中翻涌，复仇的念头如同久旱逢甘霖的种子，在我心底深深扎根，迅速生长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家里彻底乱成了一锅粥。公公整天把自己灌得烂醉如泥，瘫坐在堆满空酒瓶的客厅里，那刺鼻的酒气混合着他嘴里不停咒骂婆婆不忠的污言秽语，在房间里肆意弥漫。他时而愤怒地拍打着桌子，那老旧的桌子在他的重击下发出不堪重负的砰砰声，时而又对着空气挥舞着拳头，仿佛婆婆就悬浮在他面前，任他发泄着心中那无尽的怒火。吴小磊则像个被抽走了灵魂的行尸走肉，眼神空洞，每天机械地去上班，却因心神不宁，整个人如同失了智一般，工作频频出错。他在办公室里丢三落四，方案漏洞百出，被上司狠狠地批评，甚至面临着被辞退的巨大风险。而婆婆整日以泪洗面，抱着孩子躲在房间里，房门紧闭，仿佛那扇门能将所有的风暴都隔绝在外。她害怕面对公公那能吃人般的怒火，害怕看到丈夫失望绝望的眼神，更害怕面对我的冷眼与审判。房间里昏暗无光，只有孩子偶尔的哭声，如幽灵般打破那令人窒息的死寂。我表面上装作若无其事，依旧每天按时上下班，在工作中展现出前所未有的专注与热情。我用忙碌的工作麻痹自己，每一份文件的处理，每一个会议的参与，都像是在与过去的痛苦对抗。同时，我也在暗中紧锣密鼓地为我的复仇计划做着准备。我利用工作之便，四处打听，如同在黑暗中摸索的行者，寻找着那一丝光明。终于，我找到了一位可靠的私家侦探。我向他详细地说明了情况，将心中积压已久的疑惑和盘托出，委托他调查婆婆和那个小黑娃的身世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也时刻留意着家里的一举一动，不放过任何一个可能有用的线索。我会在回家时看似不经意地观察公公婆婆房间的动静，耳朵竖起，捕捉着哪怕最细微的声音，会在与吴小磊交谈时小心翼翼地试探他是否知道一些隐情，从他的每一个细微的表情变化，每一句含糊的话语中寻找着事情的真相。每一个发现都如同拼图中的一块碎片，慢慢的，我开始拼凑出事情的全貌。很快，私家侦探就给我带来了惊人的消息。原来，婆婆在几个月前参加了一次老年旅行团，在旅行中结识了一个来自非洲的黑人男子。旅行的时光总是充满着新奇与浪漫，两人一见钟情，迅速坠入了爱河。婆婆背着公公和丈夫，与那个黑人男子偷偷幽会，他们在风景秀丽的景点留下了亲密的身影，在幽静的小巷里倾诉着彼此的爱意。最终，这份不伦之恋导致了婆婆的怀孕，而那个黑人男子在得知婆婆怀孕后，却如同人间蒸发一般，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只留下婆婆独自面对这混乱不堪、即将失控的局面。我拿到证据后，心中一阵狂喜。那些照片、录音以及侦探详细的调查报告，
就像是我手中的利刃，寒光闪闪，足以将这个虚伪的家庭彻底撕裂。我知道是时候开始我的复仇计划了。我精心策划了一场家庭会议，邀请了公公、丈夫和婆婆，还特意请了一位律师朋友作为见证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直面这个残酷、丑陋的真相，让他们为自己的行为付出应有的惨痛代价。在家庭会议上，气氛凝重的让人喘不过气来，仿佛有一座无形的大山压在每个人的心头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忍着内心的激动，当着众人的面将证据一一摆在桌子上。照片上婆婆与黑人男子亲密的模样，录音中他们甜蜜的话语，像一颗颗炸弹，在这个房间里轰然爆炸。公公看到证据后，气得浑身发抖，他那饱经沧桑的手紧紧地握着拳头，关节因为用力而泛白，仿佛下一秒就要将拳头捏碎。他猛地站起身来，一巴掌狠狠地扇在了婆婆的脸上，那清脆响亮的声响在房间里回荡，久久不散。他怒吼道：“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竟然做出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！你让我们吴家的脸往哪儿搁？”婆婆被打得摔倒在地，身体重重地砸在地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孩子也从她怀里滑落，摔在了地上，疼得哇哇大哭。那哭声仿佛是对这个破碎家庭的绝望控诉，让人心中一阵揪痛。吴小磊看着证据，呆若木鸡，他的眼神里充满了绝望和愤怒，他的嘴唇颤抖着，似乎想说些什么，却又被内心如汹涌潮水般的痛苦堵住了喉咙。他看着婆婆，声音颤抖地说：“妈，我一直那么相信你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们？你让我以后怎么做人？”他的声音里带着无尽的悲哀，曾经对母亲那深厚的敬爱，在这一刻如梦幻泡影，彻底崩塌，只剩下被欺骗后的痛苦与迷茫，如同迷失在黑暗森林中的羔羊。我看着他们，心中没有一丝怜悯，冷冷地说：“现在摆在你们面前的有两条路，一是婆婆带着这个孩子离开这个家，从此与我们断绝关系；二是去法院起诉婆婆，让她为自己的行为付出法律代价。”我的声音坚定而冰冷，不带一丝感情。这是我对他们的审判，也是我为自己讨回公道的庄严宣言。婆婆听到我的话，惊恐地看着我，连连摇头说：“萍萍，我求求你，不要赶我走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愿意带着孩子离开，但是你能不能给我们一些生活费，让我们能够活下去？”她的眼神里充满了哀求，曾经的傲慢与强势荡然无存，此刻的她只是一个犯错后祈求原谅的可怜女人，在命运的狂风中瑟瑟发抖。我冷笑一声，说：“生活费？你们当初让我打掉自己的孩子时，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有没有想过我肚子里的孩子也是一条生命？现在你们自作自受，别想从我这里得到一分钱。”那些痛苦的回忆如潮水般涌上心头，我永远无法忘记被他们逼迫放弃孩子时的绝望与无助，那是我心中永远的痛。此刻，我要用同样的冷酷回应他们的哀求，让他们也尝尝被伤害的滋味。最终，婆婆选择了带着孩子离开这个家，她拖着沉重的步伐，怀里抱着孩子，眼神里充满了怨恨和不甘，但我丝毫不在乎。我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心中没有一丝波澜。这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，他的错误让这个家庭支离破碎，也让我遭受了巨大的伤害。如今，他只是在品尝自己种下的苦果。在婆婆离开后，我和吴小磊的婚姻也走到了尽头。我向法院提起了离婚诉讼。由于吴小磊在婚姻中存在过错，
他对我曾经的冷漠与不公，以及在家庭危机中的不作为，都成为了我争取权益的有力证据。在法庭上，我冷静地陈述着事实，将我们婚姻中的种种问题一一揭露，每一句话都像是一把利剑，刺向吴小磊的虚伪与冷漠。最终，我顺利地获得了大部分财产。那些财产不仅仅是物质上的补偿，更是我在这场婚姻战争中胜利的象征，是我重新开始的底气。离婚后，我将全部的精力都投入到工作中，凭借着自己的能力和努力，在职场上披荆斩棘，取得了更大的成就。我从一个普通的职员逐渐晋升为团队的核心成员，带领着团队完成了一个又一个重要的项目。每一次的成功都让我感受到自己的价值，也让我更加坚定地走在这条新的人生道路上。我用自己的积蓄买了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，房子虽然不大，但却充满了温馨。我精心地布置着每一个房间，挑选着喜欢的家具和装饰品，每一件物品的摆放都倾注了我的心血，让这个家成为我心灵的港湾，成为我远离过去痛苦的避风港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日子里，我坐在窗前，看着窗外的美景，心中感慨万千。阳光透过窗户洒在我的身上，暖暖的，仿佛要将我心中最后的阴霾驱散。我知道自己终于从那个黑暗的深渊中走了出来，迎来了属于自己的新生。窗外的街道上，人们来来往往，充满了生机与活力。孩子们在公园里嬉笑玩耍，他们的笑声如同银铃般清脆，在空气中回荡。老人们坐在长椅上晒太阳聊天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这一切都是那么美好，与我曾经那段痛苦的婚姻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而那个曾经充满痛苦和折磨的家，已经成为了我生命中的一段不堪回首的过去。它就像一场噩梦，虽然曾经让我恐惧，让我痛苦，但也让我变得更加坚强。我深知人生的道路上或许还会有坎坷，但我已经有足够的勇气和力量去面对。那个荒唐的家庭闹剧也将永远成为人们茶余饭后的笑柄，而我将在这新的生活中书写属于自己的精彩篇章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在工作上的成绩越来越显著。公司为了表彰我的贡献，给我安排了一次海外进修的机会。这对我来说，既是一次难得的提升自我的机遇，也是一个开阔眼界的好契机。在海外进修的日子里，我结识了来自不同国家、不同背景的优秀人才。我们一起学习、交流，分享着彼此的经验和见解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不仅学到了先进的专业知识，还拓宽了自己的思维方式和视野，仿佛为自己打开了一扇通往全新世界的大门。进修结束后，我回到公司，被委以重任，负责一个大型项目的统筹工作。这个项目难度大，周期长，犹如一座高耸入云的山峰，横亘在我面前，但我充满了信心。我带领着团队成员日夜奋战，精心策划每一个细节，攻克了一个又一个难题。在项目推进的过程中，我遭遇了诸多挑战，有技术上的瓶颈，有团队内部的矛盾，但我凭借着在海外进修学到的知识和积累的经验，一一化解。每一次解决问题，都让我感受到自己的成长与进步，也让团队对我更加信任。在忙碌的工作之余，我也开始尝试一些新的爱好。我报名参加了绘画班，用画笔描绘心中的世界，学习烹饪，为自己做一顿丰盛的美食。我发现生活中还有许多美好的事物等待我去发现、去体验。我不再将自己局限于过去的伤痛和工作的压力中，
而是努力去拥抱生活的每一个瞬间。我还结识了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，我们一起参加户外活动，在大自然中释放压力，感受生命的美好。在他们的陪伴下，我逐渐忘记了过去的阴霾，脸上的笑容也越来越多。我知道我的生活正在变得越来越好，我也将继续勇敢的前行，迎接未来更多的挑战与美好。